撑住了。别人包着的。还受伤了？受伤了，还没好啊，还没好啊。还没好，幼儿园的老师的。叫杨秀儿，他
是他那个是他同学那个，他的孩子，不是那个是戴宗的儿子啊，学生吗？学生哦，真的啊，我没有问那个，没问他。为什么小朋友抱他不生气？你就我一个俺们家呀，得住那天在家呀，得住把有你的心，得住那可爱的，你告诉我你的狗狗是谁呀？那个叫那个是那个的嘛，是妈妈嘛。这么恰呀，这可里送给别那抓呀，对三位个都做到底，你怕啥那咋样的哩呀？你怕啥那咋样的哩呀？你怕啥那咋样的哩呀？呵呵呵。我来找你，我来看你来没有？去洗澡，咋洗那么没来呢？哎，买水果。不知道哎。江永四郎。跟着的小徒弟，嘿嘿，又回来了。我都没有看抖音，你给他发了好多那个，他以前发很多视频给我，说他自己跳的不是很多。哎，这拥挤的嘛。
他从边跳边说。怎么了？哦，怎么了？小罗。这是怎么了？赶快说。Thank you.
商务。那绝对出去去过的了，所以要各种考究啊。跳不来的有点。我你的做做一年只有你，看见平凡做里面做有样，一面天地做更坚强有能，样样不差，做我老大哥。巴适大，但是不是，我要他们先整到那来跳来了，我说他们往后压。哦，跳起热河啥子，到热河去去热河闹热。
来着吧。呀的呀，木头在街上的，木手木去咋个行？有在那木手木去咋个行？有，哇，这看着这看看人家这穿过啊！我不行，我睡在你睡。啊，
哦，对，这儿送的马上送没得呀？等一下，再说要早点。等一下，你这等着嘛。啊。我知道，他不在了，这条啊。这条，我知道。就是送了我就往走了。好。我就是吗？哎，对。好，那这样。他要过来了，应该。谢谢小李哥。没事。没事，他马上转过去回来嘛，他在后边嘛。啊，在后面去。好，在第二排嘛。外面看了人，外面看了人，没事。
来了。对呀，他马上他拿给走了。哪个？雍川啊，雍川，他没来呀，来了的。在那个这边，在个第3圈那个三黑那个米黄色衣服上面那个，等一下嘛，等一下，你等会儿你这儿穿过去嘛，等一下哈。在第3圈那个第3排那个嘛。
是我不知，没人说我把头里。我把那那天你也就让你打什么啦？女主角长得牛，现在都长标准。我在他对你啦，就那天里家里，就那天子高里，给把这个这里，就那天子高里，给把这个这里。打回去了。家就努力马萨拉，我的我爷爷没落定，但我能给人做个生意，那肯定错嘛哟。恰着罗皮罗巴萨那呀巴，得莫与我没罗的呀，大罗罗那皮罗卡托那呀，你的那皮皮我错哇哟呀，说的那就是错的哟呀，那是有的一个人子里呀，千里总是哇呀，那sem个家子牵起来哟呀，那sem个家子牵起来哟呀。
如换一道。这东东也比赛，这马东就有比赛，杨英你那是一种，杨英是什么让种在一来。
可以了。没得反应，大黄瓜，它不怕。它不行，我妈放在它头上。哎呀，呵，你不热吗？它不是呀，这个天气不是。嗯，下午了嘛，有什么不着嘛？这啥么姿势？家吗？会。在成都耍啊？对。后面5天我要跟我朋友去玩。5天啊？到哪儿去玩了？这个地方。去郊游吧。郊游嘛？玩外面。就去乐山。哦，乐山也不远。房子排队，现在买房子排队。我晓得不要买，好吓了。你要买，那年是个20%。再有些不买股票，他买不来，他就买房子。哇，你买房子？现在成都很多地方要排队。要不得票。他排，哦对，他们排房价涨票嘛，我现在去买。有钱买股票，不能买房子。有钱去买 ETF 嘛，都要挣钱，刚刚才开始。对对对。有些钱就买点儿。他有些不懂的，他搞不来，他没开账。我第一次在里面。哦，那就可以噻。我现在最近买的那个软件票，我是挣回来了，买 ETF。因为北京涨了30%，上面榜20%，主板10%。可以，我觉得。所以说，北京那个板块涨30%的吧。北京嘛，有时还有优势噻，北京的科技公司好多。对啊。哎呀，现在都是比较，现在有些不敢进去。有些不懂，我也是今天能敢进去，没进去能敢进去。现在国家股市好了，刺激一下，对学会提升嘛。股市卖了股市，对，好多年轻人进买科技股、软件股、游戏股。现在在股市里面都是高投资，高50%以上，45%、55%。
小那个的嘛。我就在那里住了9年，你一直在这个好多年了。那就可以了，可以。现在有空分享一下，我是已经买的那个可以。我们那个老胡这儿也是好多年了，就跳舞那个老胡啊，不是新歌。哎，咋走走呢？这歌好听。不要，他怕了。会不会跳那个？不会吧？不会跳吧？看来我们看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开始了。2分40秒。转圈圈。哎，我有个音响没拿。上来打住，来，打转来，啊，错。再来一遍。还有吗？打我回来，我都打他们。好留着，知道吧？好留着，叫嘛，我叫嘛，跳起来！我上网了，其他的话我没办法直播了，我那个另外手机没开，家里只用了一个手机啊，那个支架也没有。哎，我那个支架呢？哎呀，在另外的支架上面。那边99应该要去吧？99，应该要去。本来今年、明年准备去个8那边的，他们建议去，现在直播在那边了。那边因为很多人要住店，还有住的房子。
些有些人问那个，你们自己还有很多房子噻，又要买房子。山上。九龙沟里面。卖都没得卖，但是我说不要卖，出租的时候，一年年多。就是。啊，盖是几公里？你开始往前面走嘛，上面可能会有个山的嘛，一个山门的嘛，上去就得了。但是过去就是。啊，酒店门口啊，酒店门口，就这个爸爸大噻啊，就这个酒店门口啊，对，就是只这个爸爸大。哦，他没啊，以前老兄弟被老板买了，买了不让摆在那儿。就是那个。现场人有点跳了，他9点钟就完了，肯定他规矩了的。规矩了的可以把酒店里面带火酒店里面人气可以。还把人家他把那边人气带旺了这边。他只要酒店还不如闹他，他把他整通了噻。肯定是保安要了，保安要了。反正他们商量好的。保安有啥子的？他只要酒，他不晓得，只要酒店不分摊，对不对嘛？他那个以前的地方又不平又黑，他们就放在那儿查得到了。那个地方比罗马地方好，就在门口嘛，就在门口的。就那个酒店呀，那个大巴巴。以前我们就那个口口站，我有点想那他这个，我罗马可得。现在跳完没嘛？跳完，我们9点钟完了，很规矩了的，已经完完的。你们这完我走过来，那些都是的完了。哎呀，那比这儿的还有还好了。比今晚嘛还跳过9点。他是暂时嘛，以后熟悉了那边一样的9点半，你想不想去跑？但是他们现在罗马。他主要是两个，有点他晓得，他两个有点矛盾，嘎，可能拖到一起。所以没不是矛盾，有的是要干支一个阿爸嘛。等于就有点没得矛盾，都大家都这边是阿爸嘛。其实都不成。我那边是阿爸，这边是干支。青阳宫啊，青阳宫不是。青阳宫带草帽子的，他是阿爸的嘛。那个不成，他们没得帮派。本身都是罗马横财的嘛。另外横财。另外横财。坐在那儿，他懂了，他们想找这个，就分出来了。用这样的嘎，就这儿就分出来了。所以那个爸爸就好，跟我说。是罗马人，慢慢成熟了，不存在噻。跟政府的罗马，那罗马的你还说他不听话，罗马才对。所以那政府的啥子罗马人，他可带来人气的存在，对不对？他现在其实已经完了。都完了，上次这个消费这个视频呀，我上这回了啊，跳的过下头啊，等一下。他那边有网红，现在就需要有一坨人，哎呀。罗马还没开始跳的时候，我说嘛，罗马还没跳，我真没说，就在查。我经常看今天跳的嘛。跟那个确实很像。对的。还没修好了嘛？主要就在那儿跳。那时候这个房子还没修好嘛？他们去超声桥跳多庄了，主要就跟他们的关系。我有些怪菜嘛，就在查的了。比较大事。然后后来才有那个罗马人。北方就在查的了。他们很疼。真嘛，那倒是嘛，手就会交了嘛。他们等于说有点没得这点那个，还是有点聪明的。那时候还有几个年轻的，样儿也称赞。他们没跳的几个称赞的就回来了。今天我就看这里来一个，在这个嘛，才跑到罗马去嘛。他罗马。对了，又回来了，转了一圈又回来一个茶的，又回来了。那是光线啊，好像像罗马那底下嘛，光线都没得。
没事，这个不成。他说打开国际视野，明年我想开点儿是。他说这段时间又恢复了，他说最过一阵子就恢复直播，期待以前一样，还慢慢来嘛，反正还2-3个月的嘛，年轻嘛。要大叔，这个罗尚说的，他说我这儿我相当于要吵架，肯定就会跟罗尚啊，那个叫啥子？就今天说那个我有这个嘛，大叔，我都啊，瞧，有点小小的，还是怎么了？好多的网友关于这个是买的，晓不晓得？我说就反正我看看就好。说到一起，大一点嘛，是不是？啊。我说，他说这个是大叔有点儿大，然后后面我就说，那个没得好做。他说啊，你带了火灯没嘛？他就走了吗？你这个带了火灯没嘛？他说好嘛，他说带不得啊？后面就你安排一个，谁点不限制你，但是这明年是1月份去。哎呀，我说的一样的，他不知道，我跟永吉说的，永吉有点那个啥，他没跟他没说，他不晓得。晓得不？啥子看过的？我啥子看过？我把所有啥子都我还没说完。下过年，啥子看过嘛？下过年。他那是啥子说？然后他说因为啥？因为你变成哪有钱？然后还有个我就太多了。后面我就说他们骗人的，他就说啊，他说商量下，他说你看这个东西，他说他说那个空瓶的嘛，然后就把挺都说了。是很多事，因为那段时间他不是咋子嘛？咋子了嘛？你跟他很熟吗？很熟啊。为啥他们也很熟啊？他就听得到这个，你刚一说他没交谈了好多，他清楚得很。他也交谈了没交好久，相对呀。他们交谈的时候在那边的嘛，酒店办酒席的嘛。成呀？啊，然后有啥子哟？那今年子嘛，9月份我没去的嘛那次。他们团队那天我喊我去，我没去，我没在成都。你不好去的，我想把你拉过去。没有他们过生，这个晨感冒的过生喊我去，我没去。你们清楚。他过生了嘛，在那边酒店。今年几月份我晓得啊？我没去的嘛，不在的嘛。我也不说过的，你找我说。罗马现在最后配视频要得现在100粉丝。啊，还给100粉丝，以前是500和300。啥子500？他也。兄弟。约会了吧？上
全部的买，很多楼盘都已经在卖。所以说，真的。现在价格没得那么钱了，有钱。你卖的时候说明双十利率还高。什么高有头？然后股市，中央资金来也是那种回购，所以说股票那些还增值呀，然后就说。人家公司它是。今年的股市，然后交易量2.6万。哦。这些都这么多，这些可能要看。2.6万。因为现在他们这些这几天，证券公司调市还要赔。他们跟他的每秒钟交易30元要打到，所以还要赔的。他们上去的，因为有些不绑定股市，他整不来，知道吧？有些有钱他整不来的，放眼去，他一买房他就来上课返回去，所以他研究就买房子。也是钱中央的政策，止跌回稳。还是多。就是说好房子还是贵的。他们针对的层次人这个都不一样，是吧？都11万吧。那个叫啥？11万，每平米21万。这种想买的都不一样。哎，我晓得都会了。啊？你的人特别。对了。张老板还要降，他首付这部分要套，首付降的这边是15，但是那个年利率、贷款利率还差呀，5个点子，知道吧？还有就是后面持牌这个，就说有可能1趴2，就相当于从小到大免税的等于就是那种，所以后面要出来，后面8倍。以后他会出一些，比如说是大学啊这些，能把你娃娃给解决，才能把那个经济上面有信心。那就是说来考虑有些政策，你强行引进了开会，就说一些什么东西都可以再扯，扯的可以去慢慢不好的慢慢改进小嘛。好了。他自己说的。那个中药治疗，中药治疗上有5元到赔得5元。现在做的是马上实施，而且还在卖安心着急。他能说的是年底要交但是不有点像，不一定。我不信，他自己他装的不看，他可能。还说新加坡模式。还不走，我觉得不行。杨哥，你不瞧吗？你瞧很热闹啊，这么热闹，都会都会。哎，你不去啊？叫他们呀，他们跳得不好。这就是真正源泉舞。
直播到11点半。他是在新西兰嘛？对。他那个传闻都是，他是微信里面传的，但是那个恩师现在看的分析不可能。他那个台湾你10月10号在不在成都啊？10月10号在不在成都啊？我吗？10号，1、2、3、4月10号。他们有个台湾的朋友，他给你们几个人送那个礼物，还有他从台北过来，有永吉、有你，还有杨球，还有好像有几个吧。本来是每个人送的，但太重了，几十公斤。我说你这个东西活都不好头一点。我说你说有代表性的那个好。凤梨酥，凤梨酥，这种台湾本地的小吃，还比较贵。台湾有个朋友，他要送礼物，他说他10月10号就过来，他现在是跟团队送了一些，台湾的，团队，那送几个人，本来我说你自己决定，我说因为那东西太重了，凤梨酥，台湾的凤梨酥，台湾的，凤梨酥啊，那凤梨酥不太重啊，但是它每个包装是700多块，他那个。他说我尝试几个人，我说你考虑清楚，我说你送几个人都可以。他说他想送，说他还想做团队。我说我是个，我说那我一个人永远都只是很重。所以说，我说你考虑嘛，他现在呢，他自己。因为许多事情它是有点变得比较少，它有些政策变得比较厉害，有些他自己就一条主要理他是48小时决定的。决定哦，48小时决定，半年就开会。我现在已经是不着慌了，是吧？我在那个。他们真的。现在今年挣到现在太慌了。他们都到蒙古，我挺少来讲。不一定啊。他面在纸上有多少人？肯定。他做决定那些，那伙子他提前那个会提前了很久，提了很早就开始。金融从业者要整大钱，啊，好像挣大钱，不是1.2、2.6万，这2天所以疯了。老福就整股市，老福这边他一直搞那个，他的屏幕都有4个，你说对得看？他一直都是这边老福，他在搞技术方面的，跟证券公司和那些，自己也参与。其实这个都不成。像我们家一个我那个表哥就不大参与，
他写了很多本书，没知道啊？写了很多本关于梨花，他写很多书，就政治方面的，是个校长。现在是校长可以了。他们还参加，肯定老媳妇儿们肯定没开会喊他们，他以前就喊他的结婚别嘛，现在也说，那就也说了。但是他调过来，他还往上要爬。哪个学校？哪个高一？北外的校长。他一直是北外校长。他现在这从西安才到。参考消息了吧？真的。今天的国外媒体的课里面的都是假消息，那国内的媒体。人家最新的消息，直接以色列空军机是这样的。那个是正常的，他只是说对他要从美国回来，专机刚刚降落了特拉维夫机场，然后福山舞蹈那边那个导弹射过去了，说的是引击中了，然后中国的媒体啊报道，这种叫居然有人信，但是我看国外没得过，不可能。就是嘛，他参考消息的报道。以色列的，你想哈，组长大队的，以色列特工不是吃素的，你连人家的那个门儿都摸不到。他那个他咋成都到那个领导人 BB 机，然后又是对讲机爆炸，然后对讲机是那天那个国内的炒子，国内的氛围不一样的炒作啥子，苹果店手就要爆了嘛，乱的吹的，真的是。那这是以官媒的带头来闹啊，就是参考消息就在那报，就这些消息咋不能？官媒，但是现在好多人有几个相信了。最小的是那个 BB 机爆了，爆药花。那种你不是恐怖分子哪样子你害的嘛？就是嘛，为什么那个 BB 机是发给他们的中层以上干的，只要是叫定制。就说嘛定制，结果人家以色列特工搞做手机，而且人家都布局了2-3年。人家是采购，说的是给了80%的回扣，结果定价清楚了噻。然后最牛逼的是，人家那个直接轰炸那个美国拉斯图了，那个珍珠港那么大，那个占地在80多克，好像。他一共投了60多人炸药。83枚，然后那个飞机从我看那个。就是他们的空军起飞那个画面都有，然后就直接推到飞机，而且他们在地下30米地开会，炸60米深，好吓人，一多转了。他是炸子反复炸往底下传，你看那个视频那个火焰像蘑菇一样，好吓人，那种成功是，我说他们以色列有这个能力，他们还保护不到他们的总理啊，开啥子玩笑？好吓人，好占地带，随便你藏好处，而且流动了，所以投了80多枚，平均一栋楼好多，那就是把你直接干死。炸子是反复炸，他就他的火可以再反复炸，你们投了60吨炸药，60吨以上，而且为什么可能人都已经气化了？就是啊，这几个戒指吧，那个。说那个戒指可能都不是。不是，也有可能不是。说的留那个戒指，但那个戒指又说的不是人肯定是死了。人都是气化，你都找不到。这样还干得漂亮。然后正常说的，昨天又长途奔袭1800公里，又去把釜山嘛。然后说的是他们多还近。那以色列一般你科水平来看呢？以色列太牛逼了。哇！哎，好远。10多块钱一罐。1.5嘛。
长时间的动下去。一个。哦，小妹子大。啊，搞东西。过来呢。你看看这，防晒衣们是的。起电路是不是？现在只25.6度。没得。我来他们去。你住了？我是他住吗？哦，我是在这儿。我是预租了没有？我是预租了没有？明天11号了。明天回去不对，17号之后，18号。7号才交易。那今天是最后一天。现在看到涨了，有时间嘛。你去跳噻，转圈圈，都可以去跳啊，都转圈圈跳，那几个人？10.2是吧？他到，他去每个地方都有人吃。在商场里面，每个人都跑过，一来了都跑乐园跑过来打招呼。这渔业园那些，一来了都跑过来打招呼，都认得到。他睡很少，他的睡眠时间很少。他睡眠时间很少。
要求钱花啊？哦，好好。他们现在签工资所有人在还几分钟？ 11点钟，他们叫人收。哦。不晓得，明天不排班了嘛？排班了嘛？我想到时看嘛。明天排班？都要排班啊！今天2号组变3号组，后天1号组，我2号组。明天1号，我明天3号，明天3号。你还不干呀？哎，后天1号。那你有哪说法呀？在家里面耍噻。家里面直播噻，家里面直播噻，和家里面直播一样，都重放。是我的说法，应该要去。我现在都有姐姐，有姐姐。哎，晓得，他咋不晓得嘛？哎呀。就是啊，有可能不得去，因为我爸娃娃要补课了嘛，补课去了，补课了自己赶时间了，他到时看嘛，还不晓得，就是回去有假期才补噻，要补英语了嘛，要到时候就那个了吧，要用了嘛，这儿来练，没得了补。他补课的话，你就不去。哎。那你免得。不晓得噻，不晓得。要得，那我就走了。好。过去的，放了一张了。这转了。有，随便你看，一个月1200个 G 的嘛，1000多个 G，随便你看，24小时看都没事。那段时间我记得1200个 G 啊，你一天在用几十个 G 嘛，10多 G。你一天用多少？我都没注意到，我现1.1个 G 吧。等能放多了。休息。好。走马出，他也不巧。
中国主席不跳吗？这么那个的嘛，去。我一个新闻不会。跟他跳了嘛，我们转圈主持圈嘛。人在吗？他应该不在。应该在哦，我不知道，应该在吗？应该在。我们要吗？今天苏先生给那个雍翠儿送花呀，然后估计他没看到吧？因为我隔你远了嘛，我放到外面的，我现在里面不能直播噻，我就放到外面的。他说的还有很长，他说的反正有点多，所以他说太多了。反正在这说，就说骂了一些嘛。在这。这是开始才6、7点钟的左右，他就说，反正这样子就是不能在里面喝，送花也看不到，在抱怨说很多，有这段时间不让在里面喝嘛，多很多。卓玛厨子他在对吧？哦，在。好，我来看一下。拿去吧。来，你给我一下。拿去嘛。他螺丝其实好久不见。那个叫啥子？任务完成了。